工程员挖开地面，发现在水爆管泥水漫流到路面，而因为压力过大，造成路面隆起，出现了高低差。点外几点外就破去啊，破到大，迄阮交通就大乱啊，拢嘛足爱，因爱紧修理啊。安乐区基金路135巷口凌晨4点发生载水爆管，一大早通勤族要上班，但现场实施交通管制，造成不少上班族和学生迟到，车辆更是严重回堵到麦金路，车辆根本动弹不得。大塞车啊，哎呀，啊就水崩起来啊，车都塞袂开啊，你要要哪塞开啊？交通警察拢奔驰起来，要哪开？影响足侪人个啊！即摆即上无即佫开始恶劣了，伊佫影响到咱安乐区几个称呼。吓啊！有啊，无多啊！吓啊！爱全面性个探讨啦！吓啊！在水公司第一区管理处上午紧急派员抢修，将冒出水的地方进行开挖，寻找漏水点。但周边有4000户在水用户，恐怕会受到影响。是这个是从二坪供过来基隆的一些相关的那个管线呐、啊、哈。啊，早上有遇到那个破管呐、啊、哈，我们现在已经紧急调用那个机具跟厂商哦来现场制作。目前要先等到开挖之后哦确认的漏水点哦进行抢修。我们大概影响路段大概是在基金123路啦哈，户数的部分哦我们大概是有要再计算一下。上午塞车情况直到9点半才恢复顺畅，水公司预计要傍晚才会修复完成。基金路135巷则是实施单向、双向通车，请车辆行经要特别注意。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。